Being recorded.好，那我们开始。This meeting has been recorded. 好的，我们来看一下幻灯片。好，等会儿啊，它切到这种状态，那么我就把它共享一下。好了，大家现在能看见了吧？可以了。大声朗读。然后呢，今天是第几天啊？晚上好，今天是我参加大声朗读的第202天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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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的，后面就是说，后面就声音消失了，天的头发，天的头发，天空有了头发了。天空有了头发了，头发是白的，头发是白的，头发还会动，头发还会动，风一吹，风一吹，天空的头发就飘起来，天空的头发就飘起来了，天空的头发是白云。天空的头发是白云。如果头发是白云的话，那它的头发是湿的。如果你要飞到云彩里以后，你会发现你出来是一身水。一望无际。一望无际。爸爸带我过马路。爸爸带我过马路。太阳很晒。太阳很晒。天空突然变阴了。天空突然变阴了。原来是爸爸。原来是爸爸。原来是爸爸。用手帮我遮住了阳光。用手帮我遮住了阳光。遮住了阳光。遮住了爸爸阳光。爸爸像个巨人。爸爸像个巨人。爸爸像个巨人。巨人就是这个，一望无际。一望无际。你们爸爸是不是可以把你们举到肩头，然后让你坐在他的肩膀上？可以，可以，不可以？当你再长大一些，你就坐不上去了，也太大了。当世界年纪还小的时候，当世界年纪小的时候，年纪还小的时候，洋葱、萝卜和西红柿，洋葱、萝卜和西红柿，我最爱吃西红柿。不相信世界上有南瓜这种东西，不相信世界上有南瓜这种东西。他们认为那是一种空想。他们认为是一个空想。南瓜不说话。南瓜不说话。默默的成长。默默的成长。这个只有一个。好的，华子岗。华子岗。日落松风起，还家草露晞，这个还呢，它还念作还。比如说，我有一个小猫，我养了一只小猫，我还养了一只狗，这个时候念还。但是如果你要是当回去讲，念还。比如说归还。你借了一本书要还给图书馆。云光信旅记。云光信旅记。谁在唱歌呢？Catherine 是你在唱歌了吗？干脆佛人衣。干脆佛人衣。这个佛是抚摸，是 touch 的意思。佛人衣。好的，然后乡愁，乡愁，你们知道乡愁是什么吗？
不知道，香的头。你们听说过什么叫做 homesick 吗？啊，知道。啊，那就是乡愁，就是想家了。嗯。啊，小时候。小时候。乡愁是一枚小小的邮票。乡愁是一票小小的邮票，对，邮票就是那个 stamp 啊。哦。我在这头。母亲在那头。嗯，这意味着小时候他跟他妈妈不住在一起，所以他们需要写信。这就是为什么 homesick 乡愁是一枚小小的邮票，他需要邮票来寄信。长大后，乡愁是一张窄窄的船票。我在这头。新娘在那头。啊，新娘就是他的媳妇儿啊，就是他老婆，他的 wife。后来呀，乡愁是一方矮矮的坟墓。乡愁是一方矮矮的坟墓。嗯，我在外头。母亲在里头。而现在，乡愁是一湾浅浅的海峡。乡愁是一湾浅浅的海峡。一湾浅浅的海峡。这个湾呢，就是一条的意思。湾浅浅的海峡。嗯，很好。我在这头。大陆在那头。大陆在那头。嗯，好的。然后瀑布。瀑布。知道瀑布是什么东西吧？知道 waterfall。这个东西 waterfall 对。waterfall。大家都知道吧？嗯，我看见一个巨人。我看见一个巨人。他的头发很长很长。长的都到脚跟了。他的头发很白很白。他的头发很白很白。白的像晴天的云。看来他已经是个巨人奶奶了。他已经是巨人奶奶了。嗯，很好。这个如果女孩子头发不剪啊，你们到十几岁、十五岁、十六岁吧，你的头发就可以长到后脚跟，也就是说你可能会踩到自己的头发。当然了 ，Louis， 如果你要是不剪头发的话，男的也可以长到后脚跟。我们如果不剪头，只要你长到十几岁，都会长到后脚跟。你说我？对啊，但是你会让他长到后脚跟吗？我知道一个人长到屁股那里。嗯，他如果继续长，是可以长到后脚跟的，也就会长到一直拖地，一直长到地上。嗯，我喜欢你是寂静的。我喜欢你是寂静的。并且让我借你的沉默。与你说话。你的沉默。明亮如灯。简单如指环。你就像黑夜。拥有寂静群星。
你的沉默，你的沉默，你的沉默，就是星星的沉默，就是星星的沉默。遥远而明亮，遥远而明亮，明亮。好的，然后，我喜欢你，哎，我喜欢你，谁在喊？我喜欢你是寂静的。我喜欢你是寂静的，仿佛你消失了一样。仿佛你消失了一样。遥远而且悲伤。遥远而且悲伤。很好，有小朋友更正我了，我读错了，是哀伤，这个不是悲伤。哀伤。悲伤是另外一个。哀伤。悲伤。仿佛你已经死了。仿佛你已经死了。彼时，彼时，彼时，一个字，一个微笑，一个字，一个微笑，已经足够，已经足够，足够，足够。而我会觉得幸福，而我会觉得幸福。因那不是真的而觉得幸福。因那不是真的是什么而觉得幸福？好的，觉得幸福，觉得幸福，好，立翁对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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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宾对主，宾对主，婢对奴，对主奴，这个字念婢啊，它是指的这个一个女仆，所以叫做婢女，叫婢对奴，婢对奴。宝鸭对金服，宝鸭对金服，升堂对入室，升堂对入室，古色对投壶，古色对投壶，投壶原来是一种游戏啊，就是有一个壶，然后你手里拿着箭 arrow， 然后往那个壶里投，看谁能够投到最多。然后这个读作掺和璧送连珠，送连珠，送连珠，连珠，提翁对当炉，提翁对当炉，炉，这个字念炉，仰高红日近，仰高红日近，望远白云孤，望远白云宫。很好。好，立夏。立夏。还记得昨天我们说过立夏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吗？是第一天，是个节，夏天。对，夏天的第一天叫立夏。那么今天是立夏。今天是立夏。春夏交织的日子。好像有小朋友在说话，老听见是谁在，好像在小声说话，就像是奶奶在织毛衣。就像奶奶在织毛衣。一半是绿色，一半是绿色，一半是黄色，一半是红色，一半是红色。对，这个字念红啊，但是这个画写的是红，画画的是黄，但是它其实是一半是红。那么一首古诗啊，春夜洛城闻笛。春夜洛城闻笛。闻笛，闻是听见的意思。你看这里边是不是有个耳朵？所以它是用耳朵听。闻笛就是听见吹笛子。所以他的听到这个女孩在吹笛子，那么跟我读这首诗啊，谁家玉笛暗飞声，谁家玉笛暗飞声，散入春风满洛城，散入春风满洛城，此夜曲中闻折柳，此夜曲中闻折柳，何人不起故园情，何人不起故园情，故园情，这个洛城指的是洛阳城，它是在河南，它是一座古城，
中国很多城市的。你觉得谁能赢呢？应该是水蟹的。谁在说话？嗯 ，OK。那么今天我们和多少人一起啊？今天我和20人一起大声朗读。我觉得我大声朗读，我觉得好开心，我觉得很开心，很高兴，很高兴，嗯，很骄傲。好的，很骄傲啊，那这个厉害。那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，然后。那么大家辛苦了，嗯，我快出完了。OK， 那我待会儿发到群里，我看一看啊。我也是。嗯。